蜀国腐菜，不吃了。下雪了，现在就赶去跟去去。都带着呢。节后赶去啊，都卖玉米去。同一个村子，你看这么多人集中在一块儿。我找了几个烤把子，你看叫统一。Hello。啊，接下来买粮食去，集中在一块儿，拉着哈去。没家好嘛？咋能扯？我今儿给老万拉着乔美这卸了60斤袋子嘛。好吧，好以后的。那你看，你要好了，你就好好。好好嘛，不好就入不进了。看看我皮你咋都净上。说你不爱去，你还装不是你的吗？哎，我这门换了，装不是你的吗？爷，你换成爷啊？给换上可是。哎，不是上面是鸭子，这换的鱼壳。哎，没钱，你后面就没吗？这么便宜吗？你是爷，玉米是我是二嘛，小强叫三嘛。哦，做个标记就不拉乱了，要不然谁家就拉乱了。拉这人一把，把口口吃喝口，我这舌头长，估计很不口吃之前。